至圣的上帝，阮伫你的圣殿来聚集，对心中献上阮的祈祷。求你的圣神降临伫阮的中间，互每一个阮的兄弟、阮侍奉的同工，伫圣神的帮助中间，阮所侍奉的积分会通得到圆满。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的圣神降临，吼！今仔日的圣殿的礼拜是一个阮的教会，一个新的立约、新的誓约、新的出发。愿主你甲阮同在，愿将教会的规矩甲教会的活命，拢交伫主你的手中。通过教会的规矩甲你的活命，来养育互阮成做一个成熟的教会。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给耶稣的圣名，阿门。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咱每一天起床，咱所看见的，拢是上帝所创造的，拢表明上帝的恩典。以罗马书1章20节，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虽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咱做伙来唱这首万面充满你的恩典。
我上帝的恩典。咱生活中总是会拄着大大细项的代志，有当时啊，无一定拢照咱的意思所想；有当时啊，咱会拄着困难；有当时啊，会拄着无如意。一直咱的为心会陷入一个艰苦的时，总是圣经安尼甲咱讲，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那超越人所能了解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咱做伙来唱这首《凡事来祈祷》。主啊，你来引带，予我跟对你来行。我伫你的旨意，一生讨你的欢喜。主啊，求你开阔，使我信心的脚印。我伫你的旨意，你交给你无骗你，凡事来祈祷，相信全交通。我心内仰望，亲爱的主在笼中，凡事来祈祷，相信来成功。抓着你永远祈祷，主啊，你来引带。主啊，你来引带，予我跟对你来行。我伫你的旨意，一生讨你的欢喜。主啊，求你开阔，使我信心的脚印。行伫你的旨意，你交给你无骗你，凡事来祈祷，相信全交通。我心内仰望，亲爱的主在笼中，凡事来祈祷，相信来成功。抓着你永远祈祷。主啊，你来引带，予我跟对你来行。我伫你的旨意，一生讨你的欢喜。主啊，求你开阔，使我信心的脚印。行伫你的旨意，你交给你无骗你，凡事来祈祷，相信全交通。我心内仰望，亲爱的主在笼中，凡事来祈祷，相信来成功。抓着你永远祈祷，凡事来祈祷，凡事来祈祷，相信全交通。我心内仰望，亲爱的主在笼中，凡事来祈祷，相信来成功。抓着你永远祈祷。咱做伙压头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恩典满满伫阮每一个人的身上，也伫阮所看见你所创造的万物顶面。感谢主，赐予阮会当有囝儿查某囝的名分，予阮有祈祷的恩典。求主保守阮每一个人，引带阮头前所要行的道路，予阮每一个人的性命拢会当活出上帝你所欢喜的模样。阮所献的是主你所欢喜的祭。感谢主，仰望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咱做伙来
来唱这首你欢喜的祭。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你的圣所举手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愿我祈祷那香摆在你面前，真做你欢喜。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愿我祈祷那香摆在你面前，真做你欢喜的祭。
主耶稣的圣名，将着死人去。上帝是拯救我的，我要倚靠伊，也无惊，因为主耶和华是我的气力，是我的诗歌，伊也真做救我的。恁要对救阮的水泉欢喜来唱水，伫迄日恁要讲，着感谢耶和华，求叫伊的名，将伊所行的报扬伫咧帮中。讲起伊的名已经受尊最悬，恁着唱歌学乐耶和华，因为伊所行的真显赫。愿即个代志遍传伫天下，锡安徛起的百姓啊，恁着出大欢喜的声，因为以色列的圣额伫恁的中间最大。请咱三甲来吟圣诗敬拜上帝。圣诗第59首，上帝自然至尊无对，请咱起立吟全首。
这请即时咱三甲用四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搁我永远的活命。阿门。也这请坐。请咱三甲来启用启文第13篇诗篇51篇，伫圣诗的后壁面，我来启，请咱来引。上帝啊，照你的慈悲怜悯我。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那尔。直到你讲话时显明做义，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求你用牛切草洗我，求你洗我。求你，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用你的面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上帝啊，你是救我的上帝。主啊，求你开我的嘴唇，因为你无爱祭物，若爱我就要献。上帝所爱的祭，就是忧伤的神。接下来，三甲来吟圣诗《耶稣圣会上帝设立》，请咱一个吟全首。
啊，这此时，请咱三角额头来祈祷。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阮，照你丰盛的慈悲撤销阮的过失，啊，将阮的罪恶一尽洗除，也洗清阮到无罪。听阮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你对年初保守阮到年尾拢平安。互阮来到12月第一个主日，主啊，真紧阮就要庆祝圣诞节。即礼拜是等待主降生的第一个主日，我嘛有新受选的长职，以及各团契的同工要受职上任。主啊，我要献上感恩的祭祀，求你的圣神每一日拢引带阮行伫合你心意的道路。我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来服侍你。做主欢喜，好搁尽忠的奴仆。我嘛恳求上帝赏赐圣神，充满伫真牧师、陈牧师，以及每一位长职同工，甲所有的兄弟姊妹，互阮同心合意，兴旺福音，按照所查的表来跑走。恳求上帝赐福阮每一个人，会当心神欢喜，灵魂精英。身体健康，伫生活中活出基督福音的样相，甲人同得福音的好处。愿荣光归乎至高的上帝，愿平安伫主所欢喜的人的中间。愿献上感恩祈祷，拢是倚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上帝。学乐请圣歌队。
这时请咱三甲来恭守上帝的话。旧约圣经申命记第6章第5节。申命记第6章第5节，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接续咱搁看另外一位新约圣经罗马人书12章第1节。罗马人书12章第1节，兄弟啊，所以我因为上帝的怜悯，劝恁献家己的身躯做祭，是我的、圣的，上帝所欢喜的。这是恁心灵的服侍，正道生命的献身。请曾牧师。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同心祈祷，主伫这个神圣的时刻，伫礼拜中间，阮有要创立新的长老，设立所有的长老。阮的兄弟姊妹嘛，要伫这个礼拜中间来誓约。阮接纳阮所选出来的结果，阮嘛要伫教会内底通过这个礼拜。彼此誓约，我要献阮家己做活祭，是圣洁的，是上帝你所欢喜的。主求你的话，通过圣神的帮助，互阮知影，阮着怎样成做一个会众，阮着怎样成做一个同心合意的教会，互阮伫今仔这个礼拜来得到帮助。赐圣的天父上帝，阮恭恭敬敬将这个属灵的团队来设立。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共同来讲阿门。恳求天父上帝通过今仔日的礼拜，伫主耶稣降生的日，互这间教会点到生命的蜡条，每一支蜡条拢是一份对主你的懊恼，每一支蜡条拢是对阮心中的恳求。主求天父上帝你伫今仔日的盛会中来帮助你的教会。互你的教会明白上帝你圣经的教示，互阮伫你的面前来得到帮助。我安尼恳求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求，阿门。所听的姊妹，今仔日咱的礼拜要设立新的长老，然后要创立新的长老，甲设立旧的遮个就任的长老。兄弟姊妹，我特别。要甲在座所有第一届加入这个中职团契的新的执事来甲恁鼓励。这个是一个极其神圣的时刻，咱正人伫教会内底受上帝拣选交托，无比这项代志更加神圣。所以初选的执事，愿今仔日的2句的圣经节会当帮助恁得到服侍的态度。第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尽咱的心，愿天父上帝帮助初选的中心。在座兄弟姊妹，今仔日咱有份伫这个礼拜，我敢会当问你一句话：你敢有欢喜？互这间教会真侪你的教会，无论你有设立你的会籍伫这间教会无？你若欢喜，互这间教会真侪你的教会，愿这个礼拜真侪，咱做伙使用。因为今仔这个礼拜，毋是干那关于这个5个长老甲7个执事，毋是干那因12个人的代志。这个礼拜甲咱教会有关系。无论你有伫这个教会设立你的会籍，有伫这个教会无，你若对心中讲：主啊，我真爱这个教会，我欢喜伫这个教会。诚做有担当、有侍奉、有责任，互相分享、担当这个教会的兴旺的人。愿咱做伙用敬拜的心来听下面这圣经的话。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今仔这个礼拜对这间教会是一个极大的祝福。教会设立中职的规矩，毋是今仔日才开始。
自从犹太人的时阵，上帝就予摩西，又予以色列的百姓，因着设立有祭司的制度，有长老的制度，有陪伴的制度。所以换一句话，今仔日的希伯来书11章、12章第1节、第2节，伊讲：伫过去，咱有真侪伫信仰的前辈，因是咱的见证，亲像伫空中的天使共款，伫云中围绕咱。所以，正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咱就爱放落咱心中最无细正、无正确的罪，存忍耐的心。往头前来跑走，独独就仰望咱的主耶稣基督。所以，你今仔日的礼拜，这个设立的礼拜也好，这个奉立的礼拜也好，这个誓约的礼拜也好，拢是要甲上帝讲：上帝，你掌管这间教会。阮的教会是有规矩，但是上帝，你是掌管设立这间教会的主。我要邀请兄弟姊妹，咱做伙来听圣经的话。第一，我要甲咱分享的就是，什么叫做誓约？什么叫做委身？委身的意思，伫圣经讲献家己做活祭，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兄弟姊妹，无应该敢若是牧师有誓约，无应该敢若长老有誓约，嘛无应该敢若执事因有誓约。咱伫这个信仰的大家庭中间，自从开始咱投票迄个时刻开始。咱就是伫上帝的面前誓约讲，主啊，我手中所选的这个人，无论伊有受选，无论伊无受选，主，这拢是祈祷。阮将这个我的心意参与伫这份的祈祷的中间，上帝你家己来定着一个选举的结果，遐这恁有同意吗？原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参与伫上帝的面前，咱明白一项事。毋是干那长老甲执事才有献身的问题，甲献身的责任。所听兄弟姊妹，咱每一个人，咱拢有责任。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拢甲上帝讲：主啊，我愿意，无论我有受选，无论我无受选，这间教会的大小事，特别是上帝你的福音的代志，甲教会的清气、甲管理的代志，拢甲我有关系。主啊，愿意伫你的面前献关家己。那安尼献身是什么意思？所听的姊妹，咱来讲一个牧师，伊最大的品格，就是伊有真清楚知影伊的使命是什么。然后伊甲上帝讲：主啊，我愿意。献身是什么？献身就亲像咱顶礼拜，咱伫礼拜中间，牧师有邀请咱讲，伫感恩节的时阵，咱用什么来回应主耶稣基督的听？献身的动机，就是一个有感受到上帝伊的听，望着伊的内心。伊讲：主啊，我愿意做你的奴仆。主啊，我愿意互你用。主啊，我愿意亲像要进入耶路撒冷迄个中秋节，迄只互耶稣基督徛伫伊的身躯顶悬。圣经讲，一只驴仔囝。所听的姊妹。所以今仔日的誓约的礼拜、奉立的礼拜，毋是对今仔日才开始，是对咱逐礼拜的开始，前的礼拜，包括顶礼拜的感恩节，咱要回应主的听讲：主啊，我伫遮，请你采用我。我嘛要鼓励兄弟姊妹，如果你毋是伫这12个中级的名单的人，我敢会当邀请你，毋通用看戏的态度来参加这间教会。真侪看戏的人伫教会会友，就亲像咧看戏。教会若表现好，伊就甲拍扑啊，赞；教会若表现了无好，咱就伫背后甲发，甲差啦，做甲安尼，哩啦，袂堪得啦，你赖啦。兄弟姊妹，咱伫这间教会，毋是咧看好戏，咱伫这间教会是咧回应讲：主啊，我要同心合意，伫这间教会内底大事小事有分，伫上帝你的交通，各尽其职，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顶礼拜所讲的这个经文，你还佫会记得吗？伊讲感恩是什么？感恩就是将你的奉献献给上帝。
感恩是出于人对上帝回应讲：主啊，我愿意。天父上帝帮助咱的教会，咱要用什么来报答咱的上帝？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上帝讲：主，我要同齐将这12个忠贞，我要将因放伫我的祈祷的祭坛。也再注意听这句话，兄弟姊妹，意思就是对今仔日开始，你等一个若有接纳这个誓约，请你将牧师甲这12个忠贞放伫你逐日的祈祷大祷的中间。也这你敢愿意用祈祷来帮助牧师？你敢愿意用祈祷来帮助咱的忠贞？咱的忠贞有新开始的人，因敢若听到要赎回，都骹皮皮喘。所以，兄弟姊妹，忠贞最重要的使命，毋是敢若赎回。忠贞的使命，若敢若赎回尔定，就亲像牧师，啥物工作拢免做，出一支喙就好啊，敢若讲道。兄弟姊妹，咱伫即间教会中间，咱需要用听，用祈祷。咱同心合作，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对咱讲话，收掉是一个极其阳光的代志。我嘛要甲兄弟姊妹讲，恁伫即间教会，其实恁是一个足幸福的教会的兄弟姊妹。我毋知恁有感觉有啥物了不起嘛？啊，即间草地教会，我伫即个所在，伊敢有啥物了不起？是伊无啥物了不起，但是即间教会有一个期待，就是帮助兄弟姊妹享受做礼拜。即间教会有一个动机，就是欢喜邀请兄弟姊妹享受读到圣经的欢喜。即间教会有另外一个使命，就是希望会当帮助即间教会享受祈祷的帮助。有一日我会离开，你若少年做牧师，你免甲我叫倒转来。空中要有咱教会的录影，就是拜三的祈祷会。咱中间有真侪人无法度参加拜三的祈祷会，因为咱真无闲，因为咱上班，因为咱拄下班。但是这间教会希望的就是兄弟姊妹当享受做礼拜，兄弟姊妹当享受查经，兄弟姊妹当享受祈祷，伫上帝的圣殿的中间，大家拢得到帮助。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的教会，咱每一个人拢有份。设施这间教会若有帮助到人，咱每一个人拢有做着工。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有伫台前、伫台骹，咱每一个人拢甲上帝讲：主，我欢喜接纳这个誓约的礼拜，这是我心中使命的开始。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甲上帝讲：我愿意。对今仔日我无过再是为着我家己。今仔日我伫即个教会中间，我要真做一个有帮助的会友，我要真做一个有帮助的兄弟甲姊妹。我要伫即间教会中间，真做一个为主来活的基督徒，学习耶稣基督的样式，学习过去咱的历代的圣徒，因留落真侪真水的脚印伫咱中间。愿天父上帝帮助。所以今仔日的圣经最重要，毋是干那咧解说什么叫做献祭活祭。今仔日的圣经最重要，就是咧甲咱讲，每一个基督徒拢有一个献身的机会，啊，每一个基督徒拢有献身的应该爱有的态度。那你要问上帝讲，上帝，我应该用什么种的态度来面对我做基督徒的责任？愿咱伫主的面前，咱知影圣经有真侪教示咱讲，什么叫做献身的态度。大卫伫伊的诗篇16篇中间讲一句真水的话，伊讲：我将耶和华常常摆伫我的面前，我将上帝摆伫我的面前，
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才有两句话。第一，常常的意思就是持续将上帝放伫我的心内。古早人讲额头三尺有什么？兄弟姊妹，你的上帝敢有伫你的头壳顶？你的上帝敢有伫你的心内？上帝伫你的心中敢有地位？上帝伫你的面前敢有重要？今仔这句话的意思是持续，互上帝伫你的心内出现，互上帝伫你的心内真做上重要的地位。5个长老，7个执事，这句话一定要背起来，因为你要担当这个职分的时阵，你要知你是甲上帝放伫你的心内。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将上帝放伫咱的心内是什么意思？互上帝伫咱的心中，伊来做咱心思意念的主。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另外一句就是今仔日的旧约申命记，伊讲：恁着，你们要尽心、尽性、尽力。伊的意思，这两个字，恁着尽，着尽这个字叫做别苦，别苦的意思就是来自于完整的什么？你的想法、你的感情、你的意志。而且讲尽心、尽性、尽意，就是这个意思。咱做任何代志是出自圣经讲，对，迄个字叫做买。买的意思就是讲愿意，我买甲台湾话意思足共。我买，我是什么？是出自我一个真心完整的心意讲，主，我要做第一名的长老。第一名的长老，毋是敢出去一支嘴；第一名的长老嘛，毋是甲牧师管我行服。第一名的长老就是真正尽心、尽性、尽力、尽力，甲上帝讲：主啊，假使我照你的规矩甲旨意来治理你的教会，兄弟，你买嘛？你要出伫一个专心专意讲：主啊，我要做一个真实的基督徒，要做长老之前，爱先做一个真实的基督徒；要做执事，嘛爱先做一个真实的基督徒。愿天父上帝祝福每一个伫上帝面前讲：主，我虽然无把握，我有气力；无把握，我有能力。主啊，甚至我若想到后礼拜我要聚会。我心内就起起落落，有真多会动荡。阮上帝祝福你，会惊就好啦。因为会惊表示咱对心中有敬畏这个工作。愿天父上帝祝福每一个中心，互恁伫侍奉的中间来大汉。愿上帝祝福所有的中心，伫侍奉的中间。来享受上帝伫恁生命中间极其荣耀的恩乐，互你知，你接纳伊的交代，是一个真受祝福的工作。愿咱对圣经的话讲，我要别苦，我要全然用清气的心来侍奉，来听我的天顶的上帝。所以第二，我要跟兄弟姊妹分享，讲伫今仔日个礼拜中间，有第二个真要紧的信息。这个信息讲理所当然的服侍。这句话真简单，因为人拢感觉我所做的代志是对的，是理所当然。但是保罗伫这个所在，伊讲这句话讲：亲爱兄弟姊妹，我用上帝的怜悯来考考恁。献家己的身躯做活祭，毋是干那身躯。这个身躯的意思就是奉献你完全的人，你的生命，才做活祭。过落去，保罗讲，这种的献身，这种的奉献是什么？是活的，有活命的。第二是圣洁的。第三
是上帝所欢喜的。所以兄弟姊妹，白话字的圣经甲伊翻译做是心灵的服侍。伫圣经翻译中文的圣经，你来看你和本的圣经，伊翻译是理所当然的服侍，理所当然。伊用理所当然这个字，其实理所当然这个字伫圣经的中间的翻译有两种，一种是合理的 （reasonable）， 英语讲合情合理的服侍。但是圣经的原文希腊语叫做 logia。logia 这个意思就是合伫上帝的话啦。所以台湾话罗马拼音的巴克利牧师伊家翻做心灵的服侍，意思就是一个神圣合伫圣经原则的服侍。服侍的意思就是礼拜。牧师我甲恁解说过这个话，你们如此敬拜，你们如此服侍，咱伫这间教会做会友。毋是做会友啦，兄弟姊妹，嘛毋是做 club 的会友啦，毋是啦。咱伫这个所在做伙是咧做啥？咧敬拜上帝。所以咱的礼拜每一个程序拢有伊的意思，毋是戆戆啊举香对拜啊。咱教会伫这个祈祷了后，第一个徛起来，咱吟诗的时候，咱第一个咱徛起来讲，我信上帝，全能的爸，有无？创造天地的主。信仰告别是什么意思？就是讲，阮这群人是欢欢喜喜对逐所在做伙组织来伫这个礼拜当中间，阮恭恭敬敬徛伫这个所在，阮甲天顶的上帝讲：你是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阮是上帝你的百姓，阮做伙来遮做礼拜。兄弟姊妹，做礼拜是这个意思啦。做礼拜的意思就是阮宣告讲，上帝是我的上帝。宣告的意思，礼拜的意思就是讲，阮这群人是基督徒，阮做伙做礼拜。伫庄头、庄尾，大家看到一群人伫礼拜日穿西装、穿水水，开水车对外面之外，因到底看到啥？因会去想到啥？因会去想到有一群人，因逐礼拜。拢静静行入去得当教会，但是兄弟姊妹，咱的礼拜敢有伫这个社区内底造成影响力？咱的礼拜敢有产生见证？兄弟姊妹，有，一定有，嘛要有。求天父上帝帮助兄弟姊妹，咱就今仔日个礼拜，将即句理所当然的服侍，这就是中文的翻译啦。中文的翻译讲，用你的身躯做活祭。爱用清气上的想法，爱用清气上的品格，因为这是上帝所欢喜的。因为恁安尼服侍，因为恁安尼敬拜，是咪理所当然？兄弟姊妹，对今仔日开始，你的你，我的你，是倒来到上帝的中间。咱多少的礼拜，咱的头前这个道叫做圣餐道。差不多，逐礼拜拢是用圣经放伫迄个中间做中心。迄是摆饰吗？迄是装饰品吗？那用圣经做装饰品，敢无比今仔头前这盆花较水咧？敢有？这盆花较水啊！但是为什么咱逐礼拜也无摆圣餐的时阵，咱拢将圣经放伫这个中间？兄弟姊妹，迄是咧提醒兄弟姊妹讲。这间教会所有的原则是对这本册发出，也这你同意吗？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弟弟今仔日个礼拜，咱甲上帝讲：主，互你的你做我的你，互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做我路前的光。兄弟姊妹，恁阿们嘛？愿天父上帝帮助。互讲的、听的，拢平平照安尼遵守来做。咱通常讲，互讲的、听的，拢平平得到祝福。但是今仔日咱甲讲，互讲的、听的，拢平平照安尼来做。恁阿们嘛？愿主甲咱三甲弟弟，因为咱安尼做礼拜是理所当然的。拄则我甲咱解说，理所当然这个字，伊的原文圣经的。
起初写起来是用希腊文写，伊的字叫做 logikos。logikos 这个字的字根就是 logos。logos 的字伫希腊语叫做话啦。上帝所讲的每一句话都不打折，因为上帝无凊彩讲话。所以 logos 这个字本身就是上帝的话，所以理所当然这个字应该要了解，就是上帝的话，是就是，唔是就唔是。无论你安怎经过什么种的翻译，兄弟姊妹，这间教会所主张的原则就是上帝的话是原则。西方为什么比亚洲较早发达？因为西方较早。比东的亚洲、比非洲较早得到普遍的福音的造就，所以西方有一句话是对这句 logos 来。你捌听过逻辑无 ？logic 英语讲逻辑性的思考，人是有一个理性，人是有一个逻辑性的思考。这个字 logic 其实就是 logos。因为这个圣经停留在亚洲的地区足久，所以只有亚洲的所有的人民甲文化受到这种逻辑性的思想有足大的影响。我唔敢讲西方的逻辑哲学是赢过全世界其他，包括印度、包括中国的这个逻辑思考，我唔敢安尼讲。但是上帝福音停留在欧洲带来真侪逻辑性的反省，原因理由伫什么所在？因为上帝话本身，伊就是用真理、逻辑、logos 做基础。既然尊敬上帝的话，既然相信上帝的话，既然欢喜上帝的话，成做伊的主张的人，伊一定会得到祝福。不但伊得到祝福，到伊的囡仔，这个时代有真侪人想袂通，看袂清楚，袂了解无明白，为什么？因为咱欠过智慧的灵，咱欠过知识的灵，咱欠过妖坏的灵，踮伫咱的内底。原主伫今仔日个礼拜对你讲话，听什么人讲话才对咧？今仔这个时代各说各话，几乎根本无是非啊！只要有势力的人，伊讲话好亲像就是对的，大声的人好亲像就赢的。兄弟，一个基督徒毋是安尼。如果一群人拢讲 yes， 但是你若是一个真实的基督徒，你知影讲因咧讲这个主张是毋对的。就算做我是一个人，我嘛敢讲因咧讲的话是毋对的。在真理的面前，虽然我敢若一个人，但是圣经若是安尼主张，我嘛是安尼主张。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理解、咱接受，毋是人多人少。所以换一句话，牧师的意思就是讲，民主的制度无一定是真理的制度，但是民主的制度是一个好的制度。为什么？因为是经过参详，伊是经过大家同意、多数人的决定。但是伊毋是 perfect 完全的制度。完全的制度就是真理的制度，是学上帝伊所讲的话发光的话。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做一个有智慧的基督徒。所以伫圣经的中间，咱第一个使徒约翰甲彼得因讲，是听正人的话较好，还是听上帝的话？一个上帝的教会一定爱主张讲，上帝所讲的话合不合理？恁家己想。做礼拜听了变成一篇讲道，有人同意，有人无同意，恁家己想。然后上帝伊亲自通过一个礼拜圣典的中间所讲的话，你的心中信心帮助你。今仔写这个所在做一句话讲，恁家己想看卖啊！愿天父上帝帮助，亲爱兄弟姊妹，逐摆咱做礼拜的时阵，咱毋是听着牧师大声细声话，
伫礼拜中间，咱听到弦外之音。你知弦外之音代表什么话？弦外之音就是讲，牧师尽力咧解说圣经，但是更加要紧，上帝的圣神会伫背后补充。弦外之音的意思，就是伫你心内，你若有清气的心，若有圣神甲你三甲伫地，你就会当判断，什么人讲的话是对。愿主怜悯，牧师要做礼拜讲道之前，我一定有一个动作，我一定有一个动作。我毋是甲恁表演互恁看，是我要徛遮个讲台之前，我会甲恁。我家己讲，主啊，约束我今仔日的话，不是情绪勒索。主啊，约束我的心思意念，我无伫即个所在用我的情绪来讲你清气的话。兄弟姊妹，愿恁拢安尼，好吧？主啊，帮助我用耶稣的心来听，无使用安尼。安尼用安尼，求天父上帝帮助恁真做一个听讲道的明白的。笑上老师伊的妈妈无受过教育的一个传统的台湾负责人，自从伊踏入来礼拜堂了后，笑上老师问伊讲：“妈妈，你敢听有牧师咧讲道？”有啊，我听有。牧师口才好吗？牧师甲我讲道吗？牧师讲的讲道简单吗？毋是。是因为笑上的妈妈欢喜接纳耶稣，所以当伊进入上帝圣殿的时阵，伊就听到上帝的话。愿天父上帝祝福咱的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做伙誓约，咱甲上帝摆伫即个圣殿中间，主愿点着即支蜡条代表一份的祈祷，代表仰望的光。主，阮代表即支蜡条，代表信心的光；阮点到即支蜡条，代表主爱怜悯的光。主，阮点到即个中即支紫色的即支蜡条，是代表主耶稣基督伫即个所在最中心掌权。主帮助咱的教会学习谦卑。虚字的意思就是讲，主啊，今仔日即个主人道。主人若无请你去坐主人道，你毋通去坐主人道。伫教会中间，即个主人道是啥物人坐伫遮？都咱的耶稣啦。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教会中间，虚字的意思是伫遮，毋是伫遐，是伫遮。主啊，伫我的心内，我有真侪主张，但是牧师今仔日甲我提醒讲。毋通计较，将我的主张提出来放伫边啊！主啊，请你入来。或者你愿意安尼做，安尼学习信仰吗？主啊，我将我的主张暂时放伫一边。主啊，请你入来。光若来，啥物离开？黑暗就离开。真理伫什么所在？什么所在？就得自由。我做未来，我无愿意做。然后上帝真理的灵进入你的心，你无做就困难。为什么？你一定会不安。圣经讲，上帝的灵刺察人的心，上帝宽免人的良心，互人会坐袂牢，互人会对心内有焦虑。我得罪天。我得罪上帝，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虚字的服侍，这就是今仔日的礼拜。愿天父上帝帮助咱设立分别这性的礼仪，互咱伫下面的礼拜的听书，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上帝，愿伫你的面前，将下面的誓约。奉立到设立，我拢交伫主你的手中。主愿你的圣神来主持，用你的油，用你的神来充满，要伫你的面前接受即份下关的同工。
愿伫你的面前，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邀请恳求圣神来降临。同心祈祷讲，阿门。咱做伙来吟圣诗228首。
请坐。亲爱的姊妹，当即时咱要来奉礼甲设立长老。奉礼的意思就是，伊是第一摆受选做长老，咱要伫主的名内底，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甲伊看手、甲伊祝福、甲祈祷。设立的意思就是，伊已经担当过长老，也已经受奉礼。无论是奉礼，无论是设立，咱拢要伫主的面前做伙同齐来使用。咱来请陈英宏长老，咱来请林秋吉长老，咱来请钟顺长老，咱嘛来请数基长老，加洪娟长老来头前。来请书记甲洪娟恁徛伫即边，来请秋吉长老祝迄个英宏长老甲。英宏长老甲钟顺长老，请恁5位来到台前，请咱即时咱要奉爸囝圣神的名组织来奉立吴素基、洪娟来正做德堂教会的长老，咱嘛要奉爸囝圣神的名。搁一摆来设立陈英宏长老、林秋吉长老、甲陈忠成长老。伫旧约的时代，有长老甲祭司的制度，甲利未人三甲同工来管理上帝的圣殿甲会堂。伫新约的时代，也设立智慧长老甲侍奉上帝话的牧师，三甲看顾上帝的教会。长老的职分是要甲牧师同心治理教会，访问破病，鼓励领心的，教育少年人，引带求道的人，造就所有的会友的信仰，做信徒的模样。忍受安尼交通，通正做教会、中会、总会、多无教会发展上帝的路榜。亲爱的秋吉长老、英宏长老、钟顺长老、书记。洪娟长老，恁来下面来回答，伫你甲上帝立约的话。但恁要领受长老的职分，恁有相信这是上帝的调命也无？你的确，恁有相信新约甲旧约的圣经是上帝的话，恁愿意尊重伊？做恁的信仰甲这份唯一的根据也无？恁愿意接入咱所信仰个别的使徒圣经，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信仰个别甲也无？恁欢喜伫德堂教会做长老，恁愿意忠诚尽职来服侍上帝，疼惜教会，尊耶稣基督做头。协助牧师治理教会，来荣光上帝。恁愿意用这种的念头来服侍也无？请会众所有兄弟，咱起立。恁已经竞选林秋吉、陈英宏、陈忠成、吴素基、房管，恁愿意诚心？诚实欢喜接纳因也无？恁愿意照教会的规矩？恁愿意欢喜承认来顺服也无？恁着敬重因、体贴因、替因祈祷。恁为着因的信仰甲生活的调活，因为着咱的信仰甲生活的调活，咱来得到帮赞。恁愿意伫背后用祈祷来扶持因，互因做尽职的长老，恁愿意安尼也无？以后若关系着教会发生冲突，伫教会规矩中间，涉事两方若有失错，应该照规矩，毋通伫
伫外面保养，就来通知小会，恁愿意遵守即种教会的伦理甲规则也无？首先来请吴素基姊妹，你来跪伫即个所在。我奉爸囝圣神的名，奉入你，真侪得当教会的长老。愿上帝的圣神踮伫你的心内，成做你的主帮助你，持守你甲上帝所立的约，对即时到永远。阿门。请进来，来请帮关姊妹。奉爸囝圣神的名，奉入你真侪得当教会的长老。愿主耶稣基督恩典，互你得到圣神的充满，帮助你，设立你做伊尽心的关键。愿主的圣神甲你撒甲伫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咱同心来祈祷，主，阮今伫你的圣殿内放立两个新的同工，我也伫你的面前来设立3位已经伫主你的宝血所惹早受竞选的长老。我用你的圣名来祝福这个小会的组成，主对这时到永远，愿你的圣神伫你的小会来掌管小事。愿7个人，真侪伫初代教会7个长老，主啊，7代表你所设立完全的小会的团体。主啊，愿你伫阮中间做主掌管，互阮各尽其职，也愿主你的圣神赏赐因智慧、聪明、策略、能力、财物，以及敬畏上帝的心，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咱请咱大家，咱拍鼓啊来接纳咱的长老。来会众请坐。下面咱来请7个执事受选的执事来头前。咱来请谢聪、安露、美秀、依林、丽芬、雨生、文芬来徛伫台前。即条奉爸囝圣神的名组织来设立得当教会的7个执事。起初，上帝设立教会7个人来帮衬教会事务，咱也安尼敬人来协助牧师甲长老，同心来侍奉上帝。下面请恁来回答伫恁誓约的中间，恁的心愿。恁当要接受执事的职分，恁有确信这是上帝拣选甲调命也无？恁愿意做得当教会执事，忠诚尽职，协助牧师甲长老来归荣光予上帝。离个教会的发展，恁愿意安尼做也无？教会头是耶稣基督，伫教会中独独伊做主。既然教会发生的事务，咱就倚靠耶稣基督设法来解决。恁愿意遵守安尼做也无？恁肯降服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宪法规矩也无？
咱来请会众起立。当恁已经竞选离婚、雨生、谢昌、依林、安陆、美秀、甲文芬，恁着重视，恁愿意诚恳来接受因，抑无？因办理教会的事，恁着敬重因、听惜因、替因代祷，恁愿意安尼做抑无？以后若关系教会发生代志，有甚物种的问题，无论是教会规矩特殊，教会若有发生甚物种的过失，恁愿意无死价去报扬，来将这个事来禀报互小会来处理，无得妨害耶稣基督的性命伫即个社区，恁愿意安尼做抑无？咱同心来祈祷。主愿教会真心中也安静，伫你的面前彼此来使用。受竞选的工人，选出这个工人为阮的教会正会长。阮共同伫你的教会同心祈祷，我要恳求天顶的上帝来帮赞，我这7个人亲像你所设立，也守守初代教会的规矩。以后就真侪教会代代相传，管理教会、侍奉教会的圣工的工人。但阮伫你的面前，同齐伫你的圣殿，阮做伙做这个誓约的祈祷。愿主帮赞阮持守这种的誓约，守护阮有圣神、圣洁、温柔的心，通彼此代祷持续，互教会的发展得到快乐。阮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咱来请陈牧师甲咱的长老来握手，来接纳这个同工，来加入咱的侍奉。上帝甲你伫咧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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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帝甲你伫咧加油。来，请咱大家都中集拢后边吼。陈牧师你来中吼，手个长老你来这边，书记甲黄俊明嘛来徛在阶梯上。现在咱做伙讲一句话，咱决意三听。咱决意三听，搁一摆。咱决意三听。好，咱拍鼓甲因吼，接纳所有忠诚。听到无？好，安尼大家请回座吼，再来回座。咱来准备奉献，咱来准备奉献。哦，袂记咧。哦，咱来请这个团契的会长吼，亲戚甲妇女团契甲这个西德团契吼，咱来头前吼，咱来设立。你来徛伫中吼。千一甲文芬
恁有受选真侪团契会长，愿上帝圣神甲恁三甲伫地，恁伫上帝面前来承诺下面的誓约。恁有领受团契的会长的职分，恁愿意确信，恁有确信，这是上帝拣选恁、差遣恁、设立恁也无？恁领受这个职分，就倚靠教会头耶稣基督，独独尊伊做大，尊伊做主，尽恁的职分，恁愿意安尼无？咱同心来祈祷。所以，伫你的面前，为着亲戚迁移做会长，为着文分做妇女团契会长，我要恳求天父上帝你，用你的面的光看因，互因带着上帝你的荣耀，伫侍奉过程顶悬来帮助亲少妻，也帮助妇女团契。祝你互因两人，就亲像大哥大姐，也亲像熟龄的这个长辈，会通伫因的团契事工的顶悬，恳求天父上帝你赏赐圣神的开力，甲因同在，赏赐因能力，互因荣耀你的名，互团契得到帮助。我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我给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小会的权柄，设立迁移做青少期的会长，也设立文分做妇女团契的会长。恁着谨慎恁的职分，要常常持守甲上帝好的关系，尽力来做上帝的工，来得到阳光。愿主甲恁三甲伫地，阿门。咱来请咱的小会员来接纳，好不好？咱来感恩，接纳因。耶稣听你，耶稣听你。恁两个转过去，大家甲恁加油，咱甲因加油，好，请回座。请咱起立，做伙来吟奉献的诗歌，圣诗306首。来，请书献的同工来书献。
咱用这个诗歌来做咱的祈祷，耶稣听你，咱这诗歌真。至圣的天父上帝，阮的中间有兄弟姊妹有欠安，阮为着手术的回应，也为着心内有焦虑、幻觉的洪明甲人聚，我要恳求天父上帝保守所有心中有焦虑的人。我嘛要为着玻璃欧家园因伫路跑的事件中间有发生迄个意外，有人伫无应该进入的这个跑道顶端发生这个死亡的事件，我要恳求天父上帝伫里面，做伫阮身边中间发生有的代志是阮无法度担当的事，但是我要恳求天父上帝，你将你的平安放伫这人的身上。虽然这个路跑失去囝儿的这个家庭，甲阮无有会友，甲这个信仰兄弟姊妹的关系。但是每一个活命拢是伫你的手中，是一个宝贝。我要恳求天父上帝怜悯，阮中间设施，阮听见，阮所在，有人心内有不安，伫因破病，伫病院就医，无论因是孤单、流目屎，心内有动荡，因的心内有乌影，因的心中失去迄种的平安甲勇气。至圣的天父上帝，你是万权能的上帝。愿你的疼医治，愿你的疼充满，愿你的疼，互人的生命伫着永驻。阮也为着阮教会内底年长的长辈来恳求你，祝福阮的教会年长的长辈会当伫主你的恩典的中间，主啊，互伊就是伫上帝你所赏赐，因的一生的年日每一日，因的能力、因的恩典，上帝你的平安拢三甲甲伊三甲伫地。主啊，阮特别感谢你，互喜乐保育院有一个伫临终伫癌末受洗的郑淑珍主你互伊伫安然困中道的时就困去。主啊，你减少伊伫肝癌末期最后的这个水肿甲伊的痛痛。你互伊伫洗礼、伫奇妙的中间，伊伫末期充满上帝你所赏赐的平安。主你伫逐所在来成就这种救恩的工作，互需要的人通知影你是通倚靠。主啊，阮伫你的面前唱出一条耶稣听你，毋是干那请安尔。主啊，这是阮用空中保养，用所有阮身边的人来宣告，主耶稣的听要带因脱离黑暗的关系，来进入光明的国度。主耶稣，你是阮的主，到永永远远。愿安尼祈祷，我靠你的圣尊名求，阿门。咱下面来为生日的人来祈祷吼，咱为生日的人祈祷。咱请生日的人来头前。你那看来拖拖拉拉呢，
上帝祝福爱走用走的吼，求天父上帝祝福恁生日快乐吼！主安伫你的面前，为着家父，求主你施恩赐福；主安为着师妈，因为有祈祷，求主你施恩赐福。主安伫你的面前，为着亚丽，求主你用你的油抹伊头壳，互因的生命中安，因的生命的杯是充满上帝你的滋味。至圣的天父上帝，阮为着所有生日的阮的兄弟姊妹，阮同心祈祷，阮恳求天父上帝施恩赐福，互慧卿、陈静、志宪、长老娘穆斯玛、亚丽、秀英姐、玉雪长老，搁有詹素莲，搁有家父，搁有伟泽、千恩。主，阮为着这个生日的人，甲你恳求，主啊！求你对天顶甲因开天窗，施落出你的恩惠帮助因，互因着过来的生日，每一天365天365天，每一天拢领受上帝你甲因备办的恩惠，互因甲主你同行，伫生活中间得到快乐。阮伫你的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我给他所有圣名，阿门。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好，咱来请师会来报告。这时我来报告，请咱开开咱的周报。顶周的聚会，主日礼拜出席80人，现金4690块；主日学10人，倒会8人。本周的聚会，主日礼拜9点半伫礼拜堂，祈祷会拜三暗8点伫礼拜堂。查经班后礼拜查经班暂停。圣港服侍下礼拜，师会请张世昌执事，领事请谢丽云姊妹，司琴请杨依林老师，司宪请陈美秀、林安乐两位执事，爱餐的备办是请尤丽芬执事。新港讲的读经，请咱照这个顺序来灵修。集体交通，第一，即礼拜开始是抬杠节，愿大家伫祈祷中欢喜庆祝等待甲耶稣相拄。第二，本主日咱有举行长老按立甲上任，执事甲干部的上任。愿上帝的圣神继续引带带领咱。第三，请咱继续为着所有女外兄弟因的健康生活来祈祷，求主保守大家人心灵拢健康，耀华以力稳上加温。嘛继续为着生日的人来代祷。奉献报告，请咱家己看。若是有出入的，请往过继人员来见证。代祷事项第一，为着身心欠安的兄弟。因的健康平安来代祷，嘛为着所有长辈时代来代祷。第二，咱嘛继续为着教会青少年因的心灵、课业，甲因的升学来祈祷。升大学的有惠安，升高中的有善如。第三，为着适婚的青年的婚姻来代祷。第四，咱嘛为着出国伫外。在外的青年林怡轩、刘玉明、庄爱玲、陈恩君为因来代祷。第五，咱嘛继续为着姊妹教会、韩国妇人教会、集集教会、德克达雅教会来代祷。请咱三甲来吟上言圣诗507首，荣光归圣父上帝。请咱起立吟全首，吟诗煞请曾牧师祝祷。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圣教圣心三位体，在地地现在地地。从来呀，仰望地地，哦。
心祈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主爱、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甲恁众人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请坐，别得避讳。